打开包装并对照清单检查物品是否完整，将松紧螺丝套上圆管。将圆管与两端支架进行连接。安装面板，所有安装均已完成。拧松松紧螺丝即可根据实际需求随意调节宽度，底部采用吸盘防滑设计，避松动，防走位。超强承重能力足以承受2桶桶装水的压力。高温环保烤漆工艺，经久耐用易清洁。